大家好，我是林通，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《卫生之与生死机的大冒险》。然后上一次就说那个要去就练好之后就要去那个北方森林探险。然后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有17、17、15、16，就芳芳好像等级最低，不过跟之前一样，就练到之前的等级15了，那应该没关系。那看一下血，好像没有我们补满那种，现在这里补满再出发。走，放冒险喽！所以我们应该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应该啊，应该是这样。等一下哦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出发前进。这叫北之森啊！喵，超冷的，比想象中还要冷喵。放到好像要变硬了芳芳。就在一段时间，我都还不知道有这样的地方存在呢。感觉一片白茫茫，就跟我一样。我也不是，你干嘛拔我头发？我流鼻水了吗？哦，感觉一面毛毛的。不用怕，伙伴们，让我勇往直前。不知道这里会不会有芳芳朋友，芳好期待啊！喵，如果有的话就好了呢，说不定有我没看得到喵，又被无视掉了。我们出发吧。不要丢下人家啦！走，白茫茫一片，我差点不知道我自己在哪里。既然来到这边，那就来这边存个档。新出写真集，其实我觉得他写真集其实也不必出用。夜猫出现，攻击！哇，我觉得这次我们魔会用很凶，说，因为你看，一小只猫就可以打那么久了，我觉得好强哦。然后过期的眼药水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眼药水在哪？算过期的在新土用，没事，所以没关系。点点，我一直以为那个常认错为那个存档的地方，我一直很在意。我刚那个洞那是什么东西？哎呦！算了，就当做来练等的好了。那我们这样打完了，向另外一个地方出发。什么东西？然后不锈钢卷筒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应该有比较好一点的那种装备了。我装备比较好，应该不用。引球蝙蝠出现，有新东西耶！我是不是应该拿出那个技能来，比较不会死的感觉？咦，他们怎么了吗？主人公大绝，攻击对方全体。哦，不错，要不要试试看？都好像试试看好了。治愈术，恢复我方全体400 HP。不管，攻击再说。他们血到底是多厚啊？感觉打不死的感觉。那 BOSS 不就完蛋了？你求怪出现，阴怪出现，怪音出现，失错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先弄个龙卷风再说。披萨口味。我们的魔力好像貌似已经结束掉了，好像没魔了。
460经验值。补加调味料，我也觉得我们现在东西好像都比他好，应该没关系。奇怪，怎么都是加 HP 的？奇怪了，奇怪了，怎么都 HP？ 算了，那就不要用绝招好了，感觉有点浪费了。还是一直慢慢砍比较快，虽然大绝放出来感觉也比较快。玛丽妙升至17级。往哪？点点。往哪里走啊？我已经迷路了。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缺多少双经验值好了，5124，5132。他们经验值要求都还蛮高的，有点难升级的错觉。那应该是往这里走才对，感觉越后面好像越危险。然后猫爪，不过现在玛丽喵装备是铁爪，所以还是比这个好。哎呦，怎么会一直吃线啊？而且那旁边那个雪人好喜感，好可爱。问号，我那我不会念啊，不，你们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？有啊，你放屁！才没有，不要再玩这种梗了，不好笑。但你们看看，前面有一个雪人，我知道那是什么了。还有洋芋片，你危机了吗？那是 open 点狗，问号 open 狗。可是芳芳觉得他声音不太一样，不对，那很明显我是有东西在里面受困了，快救人呐！哇哈，我还以为自己要死掉了哦。咦，我好像在看过你们。喵不是 open 狗吗？喵。哦，我想起来，你们是见客人，是说我原本就能自己偷吃了，不，根本不需要你们来救我哦。好讨厌这只狗啊 ！open 狗身体的动物说你前年进入北神州不见这里，那我这边变成雪人狗啊。哦，这句话说的好长哦。那不要讲了，我们走。咦，等一等，我讲就是哦。他后面的魔法星星棒，点。前几天我打听到一个消息，有关于北森，听说里面有藏着怪物，还有绝世宝物哦。然后我就想，如果得到宝物，那我是不是直接不愁穿、不愁吃、不愁穿了呢？哦呵呵，不对，如果我能帮大家把怪物解除掉的话，这也是形象啊。所以 open 狗，我决定前往北森，只是没想到。后来我就不小心踩到时光机，就变成这样喽。你骗谁啊？时光机虾米？你说你平常都是拿着那只星星杖吗？我，你怎么哭了？哪里痛吗？后来我们找到宝物，连星星杖也被弄丢了。那怪物真的太可怕了哦！不要哭，不要哭，放羞羞。喵，怪物长什么样子啊？喵，
他的速度太快，我根本没机会看他的脸哦，一级 KO 啊！哦，又是这个毛毛叫声，拜托你们也帮我把青藤杖抢回来，顺便把绝世宝啊不对，帮我把雪怪铲除掉吧，这是为民除害哦。但我会一起去的，团结力量大嘛。来不及了，你现在还想保护吧？我不知道的。你刚刚不是说不需要我们救吗？喂，放下了，我们已经尽全力帮助你一点点。心痛，你就不要这样子了。看你们两个组一团好了。凭什么做决定啊？你眼睛？对不起，我就帮他嘛。发觉他 Open 狗好可怜哦。反正不管怎么如何，我们都会到里面去的，好吧？那一起去吧。谢谢你们，我好感动哦。以后只要卖的东西，我算你们9.5折。但是只要有周1、周3、周5限定哦。喵，狗还是很想去啊，这只狗。继续走吧，我们耗掉不少时间了。然后这剧情超长的，在那边存个档。这个是做什么的、啊？咦？我是不是走错地方了？觉得好恐怖哦。Open 狗17级，怎么办？我突然想要换人了，可恶！Open 狗，你过来吧。虽然很欠扁，但是我还是莫名其妙想打他。哎，不自觉马甲进来了，好吧，我们看一下 Open 狗。那看一下特殊技能还有什么？之前和平哦 ，Open。没事，会故意要再来哦。不管就去死吧，人客上点9折就好。点，灵通猫是呈现无言状态了。雪怪出现，嘿嘿，没有纯血就直接 KO 掉。所以我们就是要在里面晃到等到东西出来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后悔，可不可以先去那个商店里面买补水啊？我要补魔我没魔了。什么时候能升级呢？人都会很怀疑什么时候能再度升级。阅兵戒指，问号，给 Open 狗带好了。我们今天已经没东西可以放了，没地方可以放东西了。每次口机讲话，我讲话起来好麻烦哦。哦，宝箱好多，宝箱，等等，我出不去，什么？我出不去了。来一个会心的1级吧？没有吗？为了宝箱在手不迟，冲啊！
了星锤，诶，那也没什么用，因为我已经有啦。换了星锤能不能给 Open 狗使用？诶，不能吗？好讨厌哦！我觉得 Open 狗好容易死掉的感觉，要不要换回来啊？林兔突然想要求芳芳回来帮忙作战，带着一只 Open 狗，感觉好容易死掉。咦，回不去了吗？芳芳回来吧。就是好像一开始练的角色，或后来进来角色血也比较厚，然后练到一定的程度，好像都会蛮强的感觉。不过打怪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下血量就对了，要不然很容易一个不小心就 GG 了。水怪攻击其实很强啊，就算他血不多，但是攻击力很大。然后白金卷筒，其实林兔有一开始就想要用木质卷筒打怪物打到最后，可是怕很容易死掉，就直接换了。在这边存个档，算了，先不写。就如果真的要换的话，只能换 Open 狗，但是它又好弱。那我们这边存个档。喵喵喵，好冷哦，我快冷死我了喵！请问一下是0度了，我超冷的啦！我们回去好不好？接下来说要来这里的人可是你哦。人家好像快不能动了，加油！我们从洞穴进入已有一段时间了，那雪怪一定在里面。咦，刚刚那声音是什么？是个从前头传来的。今天雪狼出现，又不是这个拜访屋吗？喵，好大的狼，大到吓死人！你就传说中为非作歹的雪怪吗？哦，口气真狂妄，无缝那么久还没看过像吾等奇怪的生物呢。妄想人是谁啊？我的星星杖，快还给我啊！你这混蛋哦！啊，汝当时是那只蠢狗，别误会了，我对这些破烂一点兴趣也没有。让我在意的是这里面的力量。这么说，药水力量也有在 Open 狗星星杖里？药水，你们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咦，似乎感觉好像空气好慢慢结冰了。这家伙不是泛泛之辈呢，居然能自行吸取药水力量。吾闻说，体内相同吸取无力量相同的，将如啃食干净，能使吾的力量更加强大吧？真幸运！通常要吾离开巢穴能找到食物，要明白汝等的处境，下等生物。可恶，真冒我下等生物！我要把你 KO 掉！使出吧，披萨口味！什么？好快被消血了！我觉得洋芋片还是当帮忙补魔的就好，有没有帮我补血就好，要不然很容易死掉。什么？又被消血了？什么？好可恶！可恶，我已经没魔了！可恶！要想办法弄治愈术。
这个先好了，要不然感觉好容易死掉的感觉。啊，冲啊，晶晶！不是芳芳，晶晶是那个我朋友老鼠的名字。可恶，这家伙！啥？看我扁你！可恶，我已经没魔了。防御力提高。其实我们应该一开始就用防御力提高，对不对？杀！没关系，洋芋片的膜还蛮厚的，我就要用这一口气全部把你解决掉。赢了！虽然好像膜已经空了。卫生纸等胜利获得1200经验，获得1万金币。卫生纸等级提升至18，洋芋片等级提升至18。请留1000年寒冰。好耶好耶，我的星星战拿回来了哦！有枪传中宝物了耶！小狗把你手上的东西交出来。你想做什么？你星星杖跟1000年寒冰里面我们这样找的东西，所以拜托给我们交给我们。那怎么行？我这可是好不容易得手宝物哎！喵！那你跟我们，如果没有我们，你根本拿不到。我现在后面当水狗呢。如果芳芳跟芳芳的朋友们有东西的话，那是芳芳做的森林就会完蛋，森林完蛋，那芳芳的朋友也会很伤脑筋。芳芳不要那样想。芳芳，你冷静一点。Open 狗那里面药水成分对我们来说很重要，这因为攸关森林生存的条件关键呢。对啊，你交出来嘛，人家全是你了。你们说的药水森林到底有跟什么关联？如果不给我心服口服的回答，我可不会这样轻易交出我的宝物。总之先麻烦，总之先离开这里，北山实在太冷了。不是，这般就是这样了。哦，虽然不明白，反正这一切祸根就是这个人类，对吧？是我啊，怎样？回答好，阿萨里。不对，这样厚脸皮，这样子不可以啦。搞清楚，是因为我实验失败，你才能在我面前讲话的污泥。说话还这种辛辣。只要我把药水成分萃取出来，把我星星杖和宝物完全，我星星杖和宝物就会完好无缺还给我。啊，没错，我对那玩具一点兴趣也没有，才不是玩具，这是我家代代相传的星星杖，拥有带给世界和平的力量哦。世界和平有那么神奇？喵，听起来好假哦。才不是假呢，我说的都是事实哦，反正你们这些笨蛋是不会懂的哦。我才不会想懂呢，喵！狗真很令人讨厌了，不要再理这个，我们快点回去研究所制作药水啦！我也想快点回去，那走吧。慢着，我也去哦。你跟我也干嘛？但是怕你们这些蠢蛋不把星星杖还我喽，不然我才不想跟去呢。就是说不要那破东西，又不是为了药水，谁想要啊？就是嘛，关你什么事？咦，不是好过分！回研究所吧。好了，那我觉得回到研究所那段时间，我们就分集录吧。那我们下回再见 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